有经过高速公路。那边就是那个垂拉地线啊，看到没有？知道了。可以搭高铁呢，到乌镇，然后高铁回去，很快哎。啊！你还是要找内环线，还不是一样？ 25分钟就到那个直达的话，你能考得到哦，你看。知道哦。单字怎么样？前面我觉得啦，有没有马斯果？大概是没有，大概是错3到4题而已。有。28题吧。那就我觉得啦。那就应该就不错了。可是第2个我没有说。那考试有女孩子考多吗？那一半一半。当然日文系的吧。嗯。哦，在对面啊，115号是在对面。大初啊，初是哈基妹嘛。音读的话，训读的话，お修料理。啊？啊？那一个是那个营业跟那个 AQ 公式 AQ 是吗？对啊，因为我一开始不知道它是 A 还是 A 啊 AQ 啊我感觉应该是 ，AQ 就是那个业务员了。那个公式。业务啊。多几啊？啊？扣几啊？卡几？扣几？扣几？哦，扣几？施工吧。扣几啊？公式啊？扣几啊？难的了，尽量不要拍直的了，直的。好了。小鸡班坐这，你要坐。没有啊，等到他那个就，你不走海线，我就走到回去就好了。星期天啊？那个呢？没有。没有汽水，没有凉的。你要汽水啊？不是，这样算了，不要了。这很难点。你最近没有，可乐进我有水，喝水就好。对，这个我本身是边缘人。
有甜吗？很甜吗？我有很多人烤啊。不知道，还有好好，有没有很多？有2个学校啊，有。也就2个。这边是中山医科大学的，下一站是中山大学，往台北方向啊。中山医科大学。那是中山医科大学。以前我排长都是中山医科大学毕业的。还有个检验科的一个女人，中山医科大学。我现在就要割到图片又1季了。2季。今年刚跟他10万块钱了。啊。要看了那6分7分了。没有半熟根，好用手烧割。9点多，快做到出煮的，还有五油版。现在海鲜192是10点多啊，在那个大展经过饭。不是水上的哦，水上是南下191，194。192是4点多出的。还送到大家，还送到新竹45，不用吧？那么快？知道。你家之前你刚才就讲欧修料理，应该是念欧修料理。啊？训读印读一样不行，不一样。问了一下训读跟读不行。口罩这也不让放松。他感觉是有点对于那个没有这方面。接的还要半小时，不好看。对。有没有电箱？有时候我会看到，然后捞。哪里金华园？不好看。现场再打电话回来就可以了。怎样？以外呢？什么面？还有，先生那条相机啊，是不是？我本来不。
好吃吗？美味しいか？美味しい美味しい。它是拉面味道吗？对啊。